开始慢慢做调查以后，才发现哦，来学文当球呢200人呢，有时咧为了是因为食物链的关系，为落来是退流甲下是为流入福都链，下好做做下都多，伊这个海洋资源当丰富，青菜做都有，见做下都所以伊当好经济。所以日本时代会纳税金的，有工厂进来进到污染进来进来，进来减少。你们做的应该下我是知道，我本来就知道。你老实讲，咱做了50万元10文的嘛，安尼，你下冲洗做了回春菜，落去试看，真紧做法的，真甜嘛。该天时暗夜都会掉吗？懂唔掉？咱就迄梨啊，下就两三点去，去磨砺，磨砺根本都办唔下。石斛这个东西不是只有以前，而是以后也要放着，年轻人可以一起下来看以前这个传承到底是什么。咱石斛体哦深了下边的啦，断点嘛唔怕，一点点唔怕啦，莫上倒啦。俺是石斛也有讲，类似遐种的嘛很做得啦，遐种的啊，一念拔遐种的，俺个主角。你莫做了人推的。哦，我的石头来了。你太认真了。两只，熊起来。两只不来。因为它现在两边已经叠起来，底下也有一些比较大的石头，现在就是希望它能，塞住，把那个缝塞住。你用个石斛啦，跟住政府个对财务简单来讲，个当到射下，个射下公鸡会控制个头啊，但你生态是会当好。大自然的力量唔系来你控制得的。像是上个南风下台、溶洞台，你贴落猛是贴，讲落冻结是会造粘体，所以重新走落。你到底做了唔系传承的条路啊？对条经验来讲，做了系不归路啊。跟摸清条的事情呢，对你因来讲，你做了东西有叫目的叫辛苦啊，没辛苦你做该做乜？那个纠葛跟折磨啊，是动会大家多一点阴性嘛。我对老婆的亏欠比较多啦，真的没有她支持，表面上是骂我啦，可是背后是支持的啦。对。安乡协会这边，它是一个新屋区各个里聚集的人，那他们对于整个环境、整个生态方面来讲，都非常的热衷。透过石斛这样的导览，小朋友认识到一些潮间带的生物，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亮点。石斛这边非常特殊的就是他们这边有一个有目的性的净滩，收回来的这些垃圾可以分类，又可以用保特瓶这个材质去做一些 DIY 的部分。顾问提到的有目的性的净滩，其实我觉得这才是整个做海洋保育的部分需要去努力的，而不是说只有盲目的只是捡垃圾而已这样子。对。新妇幼会矮，唔系当树皮的尾哦，系将人通台车拿安上，新妇袂好推还好。你一再的进度一团，感觉真神奇啊！我就寒人嗰啲咪出去平咗，所以來個溜十碗來溜住來，喺背後轉住。講中戲暗中來啊，台詞從十碗從來線上用啊，你是發展機制會幫助你，所以我講台詞有啲認同嘅心。一個所在有愛講的好，有啲心最慳下用。